昨天他们刚把小屋的地面打造完整，米娜还没来得及完善屋顶，就遇到了猝不及防的大风天气。今天的天气乌云密布，看样子好似风雨欲来。米娜正在屋内打扫卫生，虽说地面已经做了硬化处理，但是日常的卫生习惯不能落下。不得不说，现在的室内环境看起来比之前好了许多，至少不用担心泥土在屋内飞扬。简单的清扫过后，米娜和母亲把地毯重新铺放整齐，地毯的尺寸正好与屋内面积大小相似。接着母亲拿起扫帚，又把室内每个地方打扫一遍，使室内变得更加整洁干净。他们能在如此艰难的环境下时刻保持着卫生，已实属不易。接下来母女俩准备把外面的家居用品全部搬到小屋里面，包括家中的锅碗瓢盆也要放进来。至于他们会怎么规划，接着看下去便可知晓。他们在整理物品的时候，发现几片较小的碎布料。米娜发现这几片布料可以2次利用。首先将其中一块放在左侧，余下较大的一块则放在门口，当作进出屋的门垫，能最大程度减少泥土被带进室内的可能性。然后米娜搬来几块砖当作支架，准备用来放置煤气灶台。砖块的尺寸和灶台正好契合，不多不少，就像是量身定做。接着米娜如法炮制，在门口右侧同样放上砖块，然后把餐具全部归纳摆好。看似杂乱无章的物品，在她娴熟的收纳技巧下变得井井有序，丝毫感觉不到违和感。米娜尽可能地利用每一处空间，把所有物品都能恰如其分地收纳整齐。母亲来到水箱旁边，把家里的餐具重新清洗干净。家里的人口不多，但锅碗瓢盆却不少。之后，米娜便开始为家人做起早饭。孩子们没有过多的要求，依然是香喷喷的煎蛋，搭配上每餐必不可少的大饼。刚吃过早饭，米娜就发现佐料的摆放位置可能会被孩子们打翻，所以她重新想到办法，决定把它们收纳到灶台下方。总之，生活中的小窍门有很多，只要我们善于发现和运用，就能让生活更加便捷和舒适。本来一个帐篷大小的房屋，在米娜的精心改造下，已经变成了标准的一室一厅结合体。米娜的母亲正在羊圈喂羊的时候，天空突然刮起了大风，随之而来的还有寒冷。这场阵风来得很突然，把孩子们都吓得躲在屋里不敢外出。这个砖块搭建的临时小屋，对于这点风力来讲完全够用，但问题却出现在屋顶。由于之前只是用木材简单的搭建，现在看来完全是既不挡雨也不防风。于是米娜和母亲来到外面，用塑料布重新把屋顶遮住。母亲原本要爬到屋顶上查看，然而这个决定却被米娜制止了。母女两个都在为对方考虑着，最终还是米娜来到了屋顶，母亲则留在下面打下手。米娜小心翼翼地把砖块和木材移开，再把塑料布仔细地平铺整齐，确保屋顶没有漏雨的可能性，才慢慢地从上方爬下来。紧接着，他们再把塑料布的边角卡到墙上的缝隙中，以此产生足够的拉力，确保不会被大风吹起来。米娜的母亲在搬运石头的过程中，不小心让手指擦破了皮。虽然只是小伤，但米娜看到母亲单手劳作的情景，感到十分心疼。在这一刻，米娜感受到了母亲的辛苦和劳累。于是她让母亲到屋里做一下包扎，
至于余下的收尾工作，米娜决定自己完成。虽偶有清风细雨，但总归晴天朗照。不管什么天气，记得自己带阳光。